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冰冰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冰冰娱乐现在开始，我们的高二第九期剩下的四组选手将继续进行激烈的比拼，以争夺宝贵的进入总决赛的机会。所以这一期必定会十分紧张激烈了。同时，第九期还迎来了新的飞行嘉宾张艺兴，为节目组带来更多的看点。估计这一期的精彩程度将会有质的飞跃。目前第九期的预告已经上线了，节目的部分歌单也抢先和观众见面。李玟、小鬼的 What's Wrong With Me， 李玟和小鬼王琳凯的风格很搭，虽然邓紫棋的离开给观众留下不小的遗憾，但从前几次合作舞台来看呢，王琳凯也展示出了她独特的魅力。这一期两个人将会唱 What's Wrong With Me， 这是小鬼的新作品，在摇滚编曲的大架构上又用了电音进行点缀，再结合 emo rap 的演唱风格，听感呢就特别的舒服了。这首歌最大的亮点呢就是 Hawk 写的非常的好听，相信在舞台上面唱出来的时候呢绝对能够炸场。容祖儿、希林娜依高的百年孤寂，容祖儿和希林娜依高是本期节目合作最有默契的搭档之一，之前的几次合作母系社会、呀呀呀、挥着翅膀的女孩等等都令人印象深刻。这次他们居然选择了另一位天后王菲的作品百年孤寂，应该说是一次不小的挑战。两个人造型在预告片中呢也提前泄露了，容祖儿身穿红色长裙非常有魅力，希林娜依高穿着一身的白色碎花短裙，干净利落之间呢又显得年轻，这个红白搭配十分养眼，应该能够给他们的舞台效果加分不少。常石磊、王源、逆光这个组合其实在节目中两人合唱的作品呢只有我我和忘情水，效果都很不错，明显呢是走温情轻松的路线。第九期呢应该也不例外，因为他们选唱的是孙燕姿很温暖的逆光。从预告片段可以大概了解到，这首歌呢不会有过于花俏的改编，还是会以走心演唱为主。张信哲、张艺兴的曲目未知，本来呢这期张信哲应该和太一合作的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太一没有出现在第九期节目中，而是由飞行嘉宾张艺兴代替。众所周知，这个节目是一个追星节目，之前有过李健追星谭咏麟、盖追星朴春、冯提莫追星李玟等等，这次也不例外了。张艺兴啊原来是张信哲的小迷弟，终于等来这个机会追星了。两人这场的演唱曲目呢暂未得知，但是从对话中很有可能会从张信哲的作品中挑选。而在 QQ 音乐给出的线索中还发现了张艺兴的连的这张专辑，所以很大概率会出现这首歌当中。至于是单独拎出来合唱还是和张艺兴的作品混编，就要等节目播出的时候才见分晓咯，但无论是哪一种都很值得期待。并且这是张艺兴和张信哲的合作中张艺兴扛起了编曲的重任，还得到了前辈的赞许，能够在自己偶像面前获得肯定，相信张艺兴此次飞行之旅已经心满意足了吧。这一期目前只能够得知这份的部分歌单，还有一半呢则是没有公布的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从 QQ 音乐给出的线索中还包括了 Beyond 的乐与怒、王源的鱼缸旅馆、李玟的滴答滴暗示、五月天的爱情万岁、周杰伦的叶惠美等十八张专辑，大家不妨猜一猜还会有什么歌在第九期出现吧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